本机报道，国中女生400公尺进入决赛，南投国中黄少珍，中坜国中黄景彤，信义国中陈玉静，古泉国中刘嘉欣，都是雾峰区简佳瑜，中坜国中廖子涵，万和国中陈欣，碧溪国中陈佩锦。以上八位选手进入国中女生400公尺决赛。